2条鲶鱼。来摸鱼了，大哥们！人家在这抽水，抽到这个田里喷油菜的，然后把这边这沟里抽干了。这我前几天还来这里下了鳝鱼呢，今天就能来摸鱼了。摸摸看啊，主要还是摸黄骨鱼跟鲢鱼。估计鲢鱼，我估计这里这下面没什么鲢鱼。哎，黄骨鱼这不就来了吗？再来一条，都不大呀这。鲫鱼也要，我慢慢的鲫鱼吃完了。哎，有鲢鱼，是鲢鱼吗？还是大黄骨？2条，2条鲢鱼。哎，再来2条黄骨鱼。有黄骨鱼，有鲫鱼。再来一条，黄骨鱼1条，大黄骨。看起来这个好。给我扎了。鱼太多了。到头了，鱼剪一下，然后把摸过的地方再复摸一遍，就差不多了。手机也没电了。实不相瞒，今天是在走人家，我吃了中饭就回来了，回来摸鱼的，捡鱼了，鲫鱼、黄骨、大黄骨鱼、黄骨鱼。鲫鱼，这还有鲫鱼，鲢鱼，大黄骨鱼，鲫鱼，小鲤鱼，黄骨鱼，还有一条小黄骨鱼，这里就大黄骨鱼。黄骨鱼、小鲢鱼，啊，没有了。这是一条鲢鱼，
拿回去喂鳝鱼。还有条鲫鱼。视频呢就先不拍了，我鱼呢还要摸一会儿，因为手机没电了，摸完了再说。回来了，大哥们，看哟，全是活的，一条没死。为了摸鱼，专门买了一个这胶直流两用气棒，160多块钱，不过还是值得的。就连这条边鱼都没死，还有一条草鱼也没死，也是活的。看这条小鲤鱼被人家电了，电成这样了。几条大板鲫，还有一条花鲢苗子，挑这还是活的，这个马上拿去放，赶紧挑一下，我要上街去吃晚饭了。好了，挑完了，再剩一些这鲫鱼、鲤鱼，几条大鲫鱼啊，可以啊。这里面的话就放苗子了，这苗子大吧？这是大的10公分了，这全当苗子放了。看，这10公分有吧？这。然后7条鲢鱼，大的黄鱼的话也有个5斤是有的吧，一起估计有10斤鱼是有的，10几斤哦。先等一下回来再换水啊，这等一下让我超哥回来了。满满以前不吃鱼，但他下载了之后他就吃鱼了。哎，不要抢，一人一条，不要抢哦。好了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洗澡换衣服，吃饭去了。